好，来，各位朋友，大家好哈！今天来跟大家分享这个案例哈，就是叫颈部肌肉僵硬的咳嗽啊。因为最近天气比较变化大啊，早晚温差大，所以很多人都咳嗽咳得蛮厉害趁这个机会来跟大家来分享这些案例。也提供大家解决的方法。你不要再去检举我什么宣称疗效什么没有其实我已经都没有看患者你会问说为什么你不看？好，我老实跟大家讲不是我不看是因为我前几年看了很多重症，而我跟这些重症患者在处理的过程中。产生了很多的磁场，经络磁场的这个交流的这个共振，结果把我的这个磁场给伤到了，变成我非常的敏感。我现在只要帮人家看，那我就会受到他的磁场的干扰，我的胃肠就会变得很不舒服胃就会胀气，胃酸食道逆流，胃肠会变得很不好，肠子不蠕动，大便大不出来。就那个问题困扰我很严重所以与其这样干脆就不要看了因为看下去我如果一直看，我可能会得癌症，太难受了，受不了，所以干脆就不要看，不要看也好，不要看也好。我现在分享的都是我过去遇到的案例，或者说我所了解的东西，那就没有什么宣称疗效的问题嘛。宣称疗效就是说我宣传我的方法疗效要你来找我看嘛。我既然没有看，就没有宣称疗效的必要嘛。只是单纯做一个我所理解的东西希望当做一个善知识来传播给大家理解，或者可以解决一些有这些困扰的人来解决问题。我们的想法就是这样单纯绝对没有说要去招揽生意的这个问题，所以千万不要乱检举。好来，那我们今天来讲到这个，既然颈部肌肉僵硬的咳嗽会提到这几个点第一个就是外力伤害造成的咳嗽。所谓外力伤害，就是说，我举我儿子的例子来讲所以我们真的要奉劝这些爸爸妈妈、阿公阿嬷或者是家人对那个幼小年幼的孩子，真的不要暴力相向。那么我儿子这个案例就是说，因为他跟他姐姐在抢一个那个金龟子他阿公就抓到一只金龟子，然后就把金龟子绑一条线。然后姐姐就拉着那个线，金龟子就这样飞。那这个弟弟就是要去抢不到，弟弟就从后面把姐姐抱住，然后就从姐姐的背后狠咬一口，姐姐就痛就哭了以后，他咬很大力，阿公就跑出来说在哭什么？然后就把姐姐的衣服翻起来一看，哇，弟弟把他咬的这样子就是咬一个很大力结果有一个牙齿的痕迹，甚至红肿有点快要流血这样。那阿公一气之下就情绪失控，就对着这个刚满2岁的孩子，很用力的一巴掌下去糟糕了！这一巴掌下去呢，造成这个孩子颈部的肌肉严重损伤就变成整个肌肉都发炎。那这个发炎呢？过了大概2-3天那个我儿子就开始咳嗽，就咳得不得了，24小时一直咳，他那个咳是不间断的，就像那个火鸡在叫这样这样咳那个实在咳得太厉害。那么这个脖子损伤咳嗽更糟糕的是怎样，你知道吗？是他这个喉咙会很痒，而且他躺下来更咳，因为我们这个胸锁乳突肌从这个耳朵后面附着，一直来到这个锁骨这个地方，它是走这样斜的，两边走这样斜的。当我们直立的时候，它反而比较放松。可是当我们躺下去，头往后仰的时候，它拉得更紧，所以躺下去的时候会更咳。
所以那个我儿子被阿公打下去3天以后咳嗽的状况，那个想起来非常的非常的很不舍，因为那个晚上没有办法睡觉，然后我老婆就抱着他，让他直立，然后靠在他的这个胸口，让他靠着这样睡觉，不能放下去放下去咳得更厉害。这样抱着还咳得好一点，还没那么厉害。可是就是那个咳嗽咳得太严重了，连吃饭也几乎没有办法吃，一直咳一直喷出来，然后睡觉也没办法睡，要抱着这样直立的睡。我老婆抱着他这样睡觉我老婆也是眼泪这样一直流一直流一直咳一直咳也没有办法。那个时候刚开始我也没有想到方法。然后就带去给小儿科看，那么小儿科的医生看了看就说，这个就是感冒嘛，什么嘛，然后就开药吃，吃了2、3天，一点用都没有，一点用都没有，还是咳得很厉害。那这个第2次去，我就跟医生讲说，我怀疑他这个咳嗽是被他阿公打那一巴掌，脖子受伤引起的。然后这个医生竟然回答我说，医学上从来没有外力伤害造成的咳嗽。当然我后来想一想，我不相信，因为我看我儿子这样咳如果不想办法帮他把这个症状缓解下来，他这样咳我看不用2个礼拜就死掉了，就咳到那个肺发炎、肺纤维化，那准备就这孩子就没了。我那个时候心里是这样想，所以我就大胆的假设，他一定是被他阿公打的脖子受伤引起的，所以我就赶快帮他这个拔罐，然后推拿按摩。结果你看拔成这个样子，整个脖子都是红肿，都是红肿。当然他在拔的过程他很痛很痛，一直挣扎一直挣扎，可是没办法，为了救他这一条命，他痛我们还是继续处理。结果呢，我记得不知道第1次第2次在帮他处理的时候，他在我的这个整体床上面真的是痛到昏过去。我自己心里想起来也是觉得很不忍不舍，可是没有办法这是一条生命嘛，所以就把它推拔想办法把它这些脖子的肌肉僵硬的松解掉。说也奇怪，只要把它松解掉，他那个晚上就可以不咳嗽躺平睡觉到天亮。但是这个伤害实在太大，因为他2岁，那个脖子的肌肉还很脆弱，被阿公很大力的打下去这个伤害太大，所以陆续就是你几乎2、3天就要帮他处理一次，因为他2、3天他就紧起来，他又开始咳，然后又2、3天就要拔罐，然后推拿一次，这样让他不咳可以睡觉，然后这个病从头到尾处理了9个月才把他这个咳嗽给根治掉。你看光处理这个脖子这个严重的伤害，处理9个月才处理好才不咳。如果说今天换作是别的爸爸不会处理的，那这个孩子已经死掉了，已经往生了。这个是一个案例。后来我儿子我帮他把这个咳嗽医好，过了几年我刚好有一段时间我去坐脚踏车所以就开脚踏车店就遇到一个脚踏车的车友，然后他带他的孙子来买零件，然后我就看他孙子咳得很厉害，我就跟他讲说，这个某某人你这个孙子咳得太厉害当然我们也不敢去推测说这个孩子是不是有被打巴掌还是什么，不知道，我们不敢讲。但是我们很合理怀疑说这个孩子的脖子是有大问题然后我就把我儿子的这个案例跟他讲，我说如果我儿子咳得比你孙子还厉害好几倍，咳得比他厉害好几倍，你这个咳还不算什么，你这个还咳一咳停一停，我儿子不停的呢，24小时不停的咳那你这个赶快，我也不收你钱帮你处理看看，把它松解掉，看这个孩子可不可以把他这个咳嗽止住结果这个车友
不相信我讲的，他说啊，这咳嗽吼爱带来中国看吼，带来医院看。啊，我心里在想，其实我很担心呐。我说，因为这种咳嗽吼，有时候吃药都没有用哦，像我儿子吃药也完全无效。后来他就把他的这个孙子带去这个大医院，啊，大医院就给他观察治疗，然后就开药给他吃，啊，吃了更咳也没有用啊，吃了一直咳，后来咳到受不了哦，这个孩子就住院，然后还是一直咳，咳到那个肺部都纤维化，纤维化以后就变得很严重，以后这个孩子就住加护病房，大概1个月左右，这个孩子就往生了哦，然后这个阿公就在 FB 发一个悼念孙子的文，说啊这个孙子陪他3年啊，因为这个咳嗽啊死掉啊，肺纤维化、肺炎肺水肿死掉，阿公很不舍哦。其实我心里更不舍我是觉得说啊，为什么你们都只相信西医的方法，或者只相信吃药会好？为什么不参考一下我的方法？我儿子比你孙子严重好几倍，只是我们真的花了很多时间，花了很多的这个时间去处理它，把它弄好，但是就眼睁睁看着那个孩子3岁啊在医院里面死掉，因为医院束手无策，所以我们古时候人讲，医生惊治少。就是医生怕治咳嗽，这个是千真万确的，因为有时候他们只认定那个咳嗽都是什么病毒感染啊，都是什么病毒感染，其他的他们完全漠视像这种外力伤害造成的，他们完全漠视，甚至告诉我一句话：医学上从来没有外力伤害造成的咳嗽，可是就有嘛，事实证明就有嘛，为什么你们不去好好的看待这个事实，而要用自己的那个想法去定义说医学上没有外力伤害造成的咳嗽，明明就有所以我这里要奉劝各位家长，对于年幼的小孩子，你千万不要打他巴掌，千万不要对他的脖子造成严重的伤害。因为这可能会让他咳死掉，非常危险。当然我们有些病毒引起的，或者感冒、咳嗽，咳太久或者咳太用力，也会咳到脖子整个都硬掉，这个也很常见。那么我自己也曾经有一次就是我去北京去北京中医药大学研究这个中医的时候我在那边有得了一个，我在台湾要去的时候就开始感冒到那边天气比较冷，哇，感冒更严重就是咳得更严重。我记得我那一次的咳嗽就咳了3个月，咳了整整3个月，吃什么药都没有用，后来也是从脖子后面这里从这个耳朵后面胸锁乳突肌这个胸锁乳突肌就是从这个胸骨柄、锁骨到这个乳突都在耳朵后面这个地方结果呢，就是这个胸锁乳突肌2边都僵硬了以后，我就整整咳了3个月，吃什么药都没有用跟我儿子一样后来我也是从耳朵后面这里有一个筋结从这个地方把那个用拔罐把这个地方拔肿用手刚用力给它推掉2边给它推开推了3-4天以后，它这个胸锁乳突肌松掉以后，我的咳嗽才好真的也是差一点咳死。尤其这种咳就是让你没有办法躺平睡觉，躺着更咳。所以很多人胸锁乳突肌紧了以后的咳嗽他晚上睡觉只能靠着墙壁睡觉就是要坐着睡觉的意思没有办法躺平，躺平会咳得更厉害如果你躺平咳得更厉害，那几乎100%都是这个了，都是脖子的问题你吃药是没有用的你不把脖子的肌肉放松，你吃药是完全没有效的，也不会好如果因为你咳很久，
又咳很用力，脖子整个硬掉以后，它慢慢就会转成慢性的咳嗽。所以慢性的咳嗽它就是不关系大概几秒钟就咳一下，因为它会痒，所以它说几秒钟，几秒钟，几秒钟咳一下，几秒钟咳一下。这个我们遇到的案例不计其数，应该上百人有超过上百人有。这些人都变成慢性咳嗽，有些人咳了20年，有些人咳了30年，有些人咳10几年都有，我们遇到非常多。那这些慢性咳嗽的人大部分都是脖子的问题，都是胸锁乳突肌的问题，就是把这个脖子的肌肉松解开以后他这个慢性的咳嗽就慢慢的缓解掉，然后就根治掉。所以我讲这些是千真万确，就我过去18年来看诊的这些经验，在这里就是跟大家分享你不要说你咳嗽找我，我不会看我只是告诉你方法，你自己想办法把它处理掉不要找我我不会看我也承受不起说你也不要去乱检举检举我也没有用，我也没有在看我只是分享分享这是言论自由你卖我被检举好，再来就是说这个慢性的咳嗽还是可以从这个脖子解掉如果说从脖子解没有用，那可能就不完全是脖子当然还有其他的问题嘛可能你肺部已经有出问题啦，你肺腺有长癌啊肺腺癌啦，还是你的肺本身出了什么问题，还是你的驼背造成这些胸椎肋间的肌肉跟呼吸有关的这些肌肉的卡压所造成的咳嗽，那另当别论那个我们再找时间来讨论。今天这个影片要讲的就纯粹只是说，颈部的肌肉可能会因为外力伤害，或者因为这个感冒咳嗽咳太久、咳太用力，而让脖子整个硬掉，而硬掉以后，这个咳会咳得非常的厉害，甚至转成慢性，咳几10年都不会好。这个时候你不要绝望你就想试试看，用我的方法去找出胸锁乳突肌的路线你用拔罐器拔罐杯慢慢吸，或者是慢慢去推，找到硬结推开，两边都给它推开，那你的咳嗽可能就会好很多甚至可以根治掉今天这个影片主要是要跟大家分享这个，好谢谢各位。